这是刘嘉玲和钟楚红出席一场活动时的留影。63岁年过花甲的钟楚红，在比自己小5岁的刘嘉玲面前依然像个美少女。钟楚红和刘嘉玲的关系可谓非常密切，他们不仅是好朋友，而且无话不谈，就像姐妹一样。无论是出席活动还是其他场合，他们总是互相扶持，互相支持。他们都是女神级别的人物，都注重个人风格和魅力，在穿衣方面都有着各自的特色。